今日我废掉你的武功，就当是对你的惩罚。那又怎么样？没有武功，我就是废人一个。就算是我放过你，安护会也不会放过你。你就在这等着吧，安护会马上就来。走。你们是怎么找到解药的？这个您得问夫人。婉儿，其实他给你吃的啊，就是激松剂，也就是传说中的软金散。以现在医学来说啊，早就解药了。你怎么知道这些的？你忘了，我可是医学金融双学位。再说了，我相信你啊。夫人相信您，我也相信您。冷刚，你可知罪？冷帅，我怎么了呀？我给你的任务是保护夫人，不是让你带着夫人胡闹的。不是，这不怪冷刚，是我自己看出来的。以后不许再做这么冒险的事了。商业奇才的妻子怎么会临阵逃脱呢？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我的身份的？那我告诉你，你会信我吗？以后不许再做这么冒险的事了。好啦，我知道了。再说了，商业奇才的妻子怎么会临阵逃脱呢？我不会害怕的。可是我怕呀，我怕再见不到你。我有十足的把握，你一定能赢。谢谢你信任我。对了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我的身份的？你说婚礼办得那么沸沸扬扬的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我就是想给你一场永生难忘的婚礼。其实同学聚会的时候我就开始怀疑了，但是我不说，我等你亲口告诉我。那我告诉你，你会信我吗？以前可能不会信，但是现在我一定相信。谢谢你，婉儿。也谢谢你，在我不知道的时候还那么喜欢我，这么多年受了这么多委屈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只要是为了你，就不辛苦。那个冷帅，我可以起来了吗？我还有一个惊喜，是我送给你们的。错过了婚礼，明天再补一下。婉儿，你选一个吧。那个冷帅，我可以起来了吗？起来吧。好。今天错过了婚礼，明天再补一场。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哦，我还有一个惊喜，是我送给你们的。什么惊喜？到时候您就知道了。神神秘秘的。婉儿，我们走吧。哎，坐我的车走吧。不用，我有车。冷帅啊，你怎么还骑那个啊？这跟你的身份不符啊。小电驴怎么了？省钱又方便。不是，您冷氏集团董事长，您骑这个？婉儿，你选一个吧。那自然是小电驴了。哎，总裁没个总裁样，总裁夫人没个总裁夫人样，这两口子。昨天你好像还说冷啸天是废物来着吧？只有优秀的男人才能配得上你。今天终于可以等到你们的结婚之日了。婉儿，其实我早就知道他是总裁了，但是我一直没有告诉你。婉儿，对不起啊。没事的，白总，我知道他身份比较特殊，不能轻易告诉别人的。婉儿，我们一见如故，我特别特别的想和你成为好姐妹，以后你就不要叫我白总了，叫我露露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吧。露露，以后啊，你跟诗诗啊，我们就是最好的朋友。婉儿，哎呦，婉儿，奶奶，我的宝贝孙女，快让奶奶好好看看。奶奶，你别这么激动嘛。呀，你不知道婉儿，奶奶觉得只有优秀的男人才能配得上你。现在呢，冷啸天啊成为冷氏集团的董事长，他年纪轻轻，仪表堂堂的，在咱家这么久，我终于发现他是人中龙凤。哎呀，你也有个好的归宿了。哟，奶奶，昨天你好像还说冷啸天是废物来着吧？以后我们冷家的就是相同。跟你提鞋都不配、啊、我们就是想来看看这昨天把脸丢尽的人今天还怎么挣回来。我哪有那样说呢，我是说我们婉儿嫁得好了，以后啊就是龙城龙氏企业冷氏集团董事长夫人呢。那我们江家那在龙城那可是大家族呢。没错。哎呦，来了，小天来了，来来来，快坐快坐。奶奶说的对，江家现在确实是龙城最大的家族，以后我们冷家的
就是江家，都是一家人。啊，是是是是，哎呀，小天，你可真是一表人才呢。哦，是吗？那我和李安庆相比呢？哎呀，当然是你厉害了呀！李安庆是什么呀？李家跟你提鞋都不配。奶奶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你怎么来了？我们就是想来看看，这昨天把脸丢尽的人，今天还怎么挣回来？李家算什么呀？我们李家怎么了？有一件大礼要送给各位。江二小姐，您在外面养小白脸了呀？昨天就是个小插曲，怎么你们今天又来看玩笑话？奶奶，你怎么变得这么谄媚？放肆！这说什么话呀？我说的什么话？奶奶，当初冷笑谈只是一个赘婿的时候，你是天天跟着我一起去羞辱他。现在他就稍微发达一点，你就拿当初夸安庆的话去夸他吗？李家算什么呀？我们跟冷家现在是亲戚啊，你懂事一点。奶奶，这话你说的不对吧？我们李家怎么了？当初要不是我们李家帮你们拿了这么多项目，你会有今天的地位吗？啊，你会有吗？你给我闭嘴！我们家的事轮不到你管。好了，今天是我和婉儿大婚的日子，你们吵什么吵？哎呀，那个小婷，你别生气啊。各位，今天冷帅大婚，我呀有一件大礼要送给各位。哎呦，什么大礼啊？前两天我去找了龙城三大庄主，通过他们的调查，居然发现了一个江二小姐的秘密。江二小姐，您在外面养小白脸了呀？江菲菲，我没有。阿江，你怎么能干这种事情呢？咱们离婚吧。姐，姐，我求你了。您在外面养小白脸了呀？安庆，江菲菲，安庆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。证据都在这儿，有什么好解释的啊？安庆，我没有阿庆。江菲菲，咱们离婚吧，你就在家等着我的离婚协议书。安庆，安庆，奶奶，奶奶，奶奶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奶奶，我菲儿。你怎么能干这种事情呢？我就是一时没有忍住。奶奶，我没有啊。冷先生，你能不能把那个照片删掉啊？恐怕不行啊，忘记告诉你们了，我的这个朋友是个记者，估计现在啊已经发出去了。天哪，我们江江的脸被你揪紧了。没有啊，奶奶，对不起。菲菲，你走吧，这个家就真的没有你，你走吧。不行，奶奶，姐，我求求你，你不要赶我走，姐，我求你了。你做事儿做得那么绝，谁还能来帮你？江家是谁的，得好好算算。姐，我求求你，你不要赶我走，姐，我求你了。昨天你颐指气使侮辱婉儿的时候，怎么不见你求她？现在这样就是活该。你做事儿做得那么绝，谁还能来帮你？菲菲，我记得你当时说过你不会来求我的。好，都不帮我，那我走。我就不信世界这么大，能没有我江菲菲的容身之处。奶奶，保重。冷刚，距离婚礼开始还有多久？半个小时。好。奶奶，您别太难过了，菲菲以后自己会明白的。奶奶，我刚刚说过了，以后冷家就归江家所有了，但这江家是谁的，得好好算算。你什么意思？冷小天，你的如意算盘打得太精了吧！公司的所有股份
归江婉儿所有。冷刚，是。江爷爷在去世之前，偷偷让他的律师拟定了一份遗嘱，一直没有公开。江爷爷吩咐过，只有当婉儿结婚的时候才能打开。什么遗嘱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奶奶当然不知道，因为遗嘱是给婉儿的。江爷爷把江家的家产进行了分配，公司的所有股份和他的存款归江婉儿所有，而这间老宅是留给奶奶的。奶奶，您看清楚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这是假的，冷啸天，你的如意算盘打得太精了吧？先是给婉儿结婚，再是假遗嘱。您知道的，我不在乎这几个钱，但遗嘱是真的。您刚刚撕掉的只是复印件，这遗嘱应该明天就会生效吧？我借过你套房子。从今往后，江婉儿就是我冷啸天的妻子，我以后一定会加倍对她好。我借过你套房子。奶奶，这套房子给您，我所有的存款也都给您。婉儿，奶奶，其实我知道您对我很好，也处处在为我着想，但是我跟啸天是真心相爱的，我跟他在一起绝对不是因为他是什么赘婿或者他是什么总裁，他的好是金钱买不来的。婉儿，奶奶只有你了。奶奶，您别哭了，我的婚礼还需要您的祝福呢。好，好。从今往后，江婉儿就是我冷啸天的妻子，我以后一定会加倍对她好。我之前那么对你，你不生我气吗？只要婉儿愿意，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以前都是我的错。你们俩好好在一起，奶奶祝福你们。谢谢奶奶。